前段时间这家店老板给我留言说啊，小两口拿出所有积蓄，开了这家店啊，经济状况不是多好，小两口创业不容易啊，咱们必须支持一下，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哎，你好，老板。你好，龙哥。你好。耶，吃个自助。知道，工作了，我请你的。请我？那不行，这样吧，500块钱随我吃。行啊，可以。行哥，来，收到了，这个挺高。把你最好的算了啊。来。可以。老板，先给你烤上，今天管够，行吗，老板？500块钱管够。吃多少条都500块钱。来。这是那个菜肴牛肉。啊，就这烤是吧？对，稍微翻一下就可以。这咱有的。哟，可大了这个呢。这是咱们这个羊肉和这个肥肠。差不多了。忙不忙现在？现在还行。不忙了，坐下聊天，顺便帮我烤肉。呀，真好耶！咱的特色。我感觉这吃肉的过瘾啊！我尝一下啊。咋样，龙哥？啊，真嫩啊！真的，它这牛是爆汁的。这小牛肉啊。我给你续上。好，谢谢。啊，这个酱菜肴好吃啊，还解腻。龙哥，咱们大口吃肉大碗喝酒，咱家的特色米酒，我们一起倒上。来，干一杯。这好喝啊，今天。舒服的。哎，这个可以啊。香啊，有米香味啊。你们店多大平方？将近400平方吧。这个店投多少钱？有100个了，这几年的心血都在这儿了。感觉难不难？也是受大环境影响，不过也不是很差。虽然大环境不好，但是我们也在坚持。从刚开始每天2桌，到现在回头客确实也在增加。干多少时间了？干了将近有1年吧。从开始啥都会，慢慢的现在半车半会，现在再过1年啥都会了。这年轻人就是这个精神吧，有敢闯敢做。初生牛犊不怕虎。过瘾啊！你们俩现在结婚没有？目前还没结婚呢，可能创业阶段吧，也是。为了赚了钱，去丈母家才能挺着腰杆。先赚钱。对，先赚钱。没钱你还会跟他在一起吗？开始做是一无所有，到现在做生意算是不再累累，但是我相信我们俩一起努力，肯定会逆风翻盘。这是生活的意义啊，充实是吧？来龙哥这些也好了。这大肠是吧？对，大肠香啊，大肠啊，绝对。这大肠卷上饼啊，这个香味出甜那个香。是我。看你吃饭真香呀！来，给你吃。碎果正好吃，咱们碎。龙哥那是什么呢？再给加份生蚝啊！好聊着，呀真好。还有这些真是行吧？我再去给你拿点肉。不，够了，先吃完，还这么多呢。腰子啊，肥肉小面。哇，一个嫩腰一个外腰啊。过得啊。平时看视频哈怪小，那现实看起来其中一更小。下一步生蚝啊，这么多。你看生蚝好肥啊！有了生蚝，它有那个海腥味，这个没有，好吃。下次你包的话，我吃的管饭。加油，你们俩一起加油！有，我吃不过你包子。哦，过瘾啊！你知道这是什么味道吗？
幸福的味道。啊，祝你们生意兴隆啊！谢谢。坚持啊！到时候喝你们喜酒啊！好的。这次晚上吃的很有意思啊！走，结下账。也不用龙哥，不用龙哥，不用。支持下生意，支持下生意，好好。谢谢龙哥今天来支持了。撤了，少了1000啊！好了，拜拜，拜拜，行了，